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检查一下这个福特福克斯，他这儿说底盘响得很，有异响。我们好现在举起来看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检查。好，现在我们检查一下这个下支背，敲一下。下支背没有问题。这个胶头也是好的。这面这个胶头也是好的。这个胶头也好，里面胶头很好，没有老化，没有撕裂。好，现在我们去看一下后面有什么没得？底盘都还好，没有擦刮。后面的胶头都还好。哦，这个已经烂掉了，这后平杆，这个已经烂掉了，后平杆胶头，这里已经打起了痕迹，这里，哦，这边也是烂掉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把它换掉。我们把它打下来，好，已经打掉了。好，把这边也打下来。现在我们已经拿下了。哦，这个胶头已经拿完掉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它装上去。好，现在我们用风暴把它打进去。可以了。好了。好，现在这两个平杆、吊杆、胶头，我们就换好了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有喜欢我的视频的，请关注与转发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这个响声我们也已经解决了，好，谢谢大家。